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佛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元代的江洁在《虞美人听雨》中写道，壮年之时，你我早已身处暗流涌动的江湖当中，躺在小舟上听雨，别有一番风趣。随着西风的飞燕，仿佛预示着未来的悲凉。晚年之时，你我早已栖身于房檐之下，两鬓花白，既没有以往的朝气，也没有以往的雄心壮志，只希望过点平平淡淡的小日子。但是平平淡淡的小日子看似特别简单，可做起来那就特别困难了。人到中年或者人到晚年，生活并没有我们想象的那么简单，物质社会越是发展，生活的难度系数也就越是增大，普通人基本上很难抵御生活的风险。对于未来，其实我们每个人都要好好的想一想自己的出路了。谈及出路，我们就不禁想起朱生对朱元璋的建议，朱高强，广积粮，缓称王。在朱元璋并未扫平天下的时候，他面临内外交迫的境况，那他想要安稳就得广积粮，只要有了粮食，就能够长时间的坚持下去，等待机会的到来。但是想要广积粮，前提就是高筑墙。朱元璋需要建立能够抵御敌人进攻的城池，他的粮食才能够保存，士兵才能够养精蓄锐。从正常的角度来看，当朱元璋拥有了这两个条件的时候，那他就有了称王称帝的底气了。可是他为什么还是不能称王称帝呢？李康说过一句话，叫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一个人太高调了，做事太有野心了，太有欲望了，没有收敛住自己的锋芒，相信他很容易就会成为众矢之的，被群起而攻之，甚至还会成为他人上位的垫脚石。从这三方面来概括，其实说明了一个道理，人之低调沉稳的性格搭配上充足的物质基础和防备条件，那他就能度过无数个寒冬，至少不会活得太差。对于未来几年50岁到60岁的中年老人们，他们的出路只有三点。一，筑高墙，内外安稳。外界环境越是复杂的时候，我们越不能够内心慌乱，而是需要巩固好自己的大后方。唯有后方安稳，家庭矛盾减少，我们才能够有进有退，立于不败之地。对于中年人来说，最不幸的情况莫过于家庭有矛盾了，外部环境也不太行，那内外一交迫，又有谁能够应对这种情况呢？无论你是想干事业也好，还是想保守点生活也罢，巩固好家庭的基础，减少家庭的纷争，不要有太多的矛盾，全家人一条心，那未来的不确定性又算得了什么呢？有道是缩进小楼成一统，管他冬夏与春秋。如果外部发展不行，那么我们就回家安安静静的过点小日子，如果有机会，那我们就及时抓住。当然只要你的根基还在，那么你自然就无忧了。二，广积粮，就是多存钱。还是那句话，不要认为传统的存钱习惯没有用，往往就是这辈人瞧不起的存钱行为，在关键的时候会救人一命。66岁的张大爷坦言道，无论儿女再孝顺，也要给自己多存点养老钱，钱是晚年的底气和尊严，晚年只有靠自己才是最靠谱的。为什么张大爷会有这样的感想呢？下面就让我们来听一听张大爷的故事吧。张大爷说，我出身比较好，这辈子没受过什么苦，长大之后就进入了一个国企单位工作，这些年呢过得顺风顺水。后来我和老伴儿结了婚，生了两儿一女。以前呢都觉得儿女啊都挺孝顺的，经常在外人面前夸他们懂事孝顺。可是后来发生了一件事，我们俩才发现，其实儿女并没有我们想象当中的那么孝顺。7年前，我老伴儿生了一场大病，在医院里面住了很长一段时间。后来出院以后，我们就打算去儿女家轮流养老去。女儿知道我们有这个打算以后，就跟我们说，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我没有义务给你们养老。
让我们找两个儿子来给我们养老，他不会管我们。经过一番考虑后，我们决定轮流去两个儿子家里养老。大儿媳妇开始的时候确实对我们老两口挺欢迎的，但是后来我们发现她总是以各种理由找我们要钱。我们夫妻两人的退休金一共有7000多块钱，我们已经拿出了5000多块作为家里的生活费了，可是大儿媳妇还是不满足，总觉得我们两口子很有钱，总是惦记着我们的棺材本，有时候还直接问出口。刚开始的时候我们俩还能敷衍了事，后来见到我们敷衍，大儿媳妇不高兴了，那话说得非常难听，甚至对我们黑着一张脸。小儿子夫妻虽然没有惦记我们的钱，但是我们在他家里也过得不顺心。小儿媳妇洁癖是很严重的，每次上完厕所都要拿把刷子把马桶刷上一遍，不然小儿媳妇就会不开心。平时吃饭都要用公筷，我们俩是真的很不习惯，一家人真的有必要这么讲究吗？有一回我从外面回来忘记换鞋了，结果小儿媳妇看到之后直接就说我了，一点面子也没给我呀。当时我被说得老脸通红啊，感觉从来没有那么丢脸过，居然上了一把年纪还被自己的儿媳妇指着说。我在两个儿子家里住着都不顺心，所以啊，最后我和老伴商量一下，就决定回自己家生活。他们两家知道后也没有勉强我们，直接把我们送了回去。刚回家的时候，家里的事情都是我操心的，家务活也都是我一个人做的。毕竟老伴身体已经没有那么好了，我实在是不忍心让他操心了，所以我能做的我都做，而且平时我还要照顾老伴，时间久了我感觉自己的身体也有点吃不消，所以后面老伴就建议我请个保姆，这样的话家里的事情就有人做了，我们也不用那么辛苦了。我也觉得请保姆这个想法很好，我们俩还是有能力请保姆的。我们除了7000块钱的退休金以外，养老金也有不少，主要就是因为年轻的时候我们一直坚持存钱，觉得多存点养老钱晚年才有可能过得好，所以这些年我们省吃俭用存下来有将近100万的养老钱。也正是因为这么多的养老钱，我和老伴才有底气离开儿子家，不用儿子给我们养老，不然我们俩真的有可能要在儿子家憋屈地过下去了。我们俩花了4500块钱请了个保姆照顾我们的饮食起居。我们家这个保姆呀叫做小金，小金是个很负责任的保姆，工作上的事情都完成得很好。有了小金，我们也不用再为家务活而烦恼了，平时有什么事情需要小金帮忙的，小金也都会很热心地帮忙。我们俩真的对小金这个保姆很满意，小金真的把我们的生活照顾得很好，我感觉比我们的儿女还要用心啊。所以我们老两口呢也拿小金当家里人对待，人心都是肉长的，我们对小金好一点，他才会更加用心的工作，我们的生活也能够过得更加的好了。我们两个对如今的生活都很满意，这才是我们真正想要要到幸福晚年。我觉得老年人一定要给自己多存一些养老钱，千万不要总是指望儿女给养老，就算儿女再孝顺，赡养父母久了可能心里也会有意见，而且两代人生活习惯不一样，去儿女家住肯定没有在自己家住的那么自在，所以啊，养老最终还是得指望自己，这就需要我们多攒一些养老钱。有了钱，我们就算生活不能自理，也可以请保姆照顾，也能够过上自己想要的舒心日子呀。可以说养老钱就是晚年的底气和尊严，手里有钱心里才不慌，有了足够的养老钱不愁晚年过不好。三，缓称王，低调做人，减少欲望。在环境不太好的情况下，我们是选择高调的处事带着欲望的做人比较好呢，还是低调做人减少欲望比较好呢？
拥有千万身家的有钱人自然有高调的资格以及高欲望的生活，而对于普通人来说，一般都没有高调的资格和过分奢侈的生活。当然，资产一般的普通人，只要不是花钱如流水，而是过点普普通通的小日子，那维持稳定的生活是没问题的。做人还是不要幻想大富大贵的生活比较好，要知道平淡是福，安稳也是福，只要全家人都安好，都平平安安，那风险又算得了什么呢？很喜欢网络上的一句话，如果不能大富大贵，那我祝你幸福，如果不能幸福，那我祝你平安。人活一世嘛，求的就是平平安安而已，其余的一切顺其自然就好了，仅此而已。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。如果您喜欢佛禅频道的话，千万别忘记点点订阅和转发哦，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